崩脆，鸡肉味，味道赛过小杰瑞，关键价格还不贵，这就是丛林中最凶猛的哈基米，一片树叶就能把它打包带走。它就是地球上体型最小的哈基米，体重是老虎的2/200分之一，体重1斤足足500克。至于你家附近市场为什么只有400克，我负责任地告诉你，不知道啊。你要问我具体有多小呢？我想大概就这么小啊。对，这就是今天的主角锈斑豹猫。锈斑豹猫是世界上唯一一种叫锈斑豹猫的动物。它之所以叫锈斑豹猫，是因为没有其他动物叫锈斑豹猫啊，所以它是独一无二被叫做锈斑豹猫的动物。你也可以叫它的全称修猫。对，修猫生活在我国印度南部和斯里兰卡的雨林地区，它们的生活看似简单，实际上一点也不难。总结起来就3步：第一，我跳；第二，我吃；第三，我操！生活嘛，口吐点芬芳也是情有可原。我靠！中国有句古话叫做“有句古话说得好，比我优秀的人还在努力，那我努力还有什么用？”对。那么修猫到底怎么在危险重重的雨林中活得如此逍遥自在呢？据我所知，我一无所知啊。为了搞懂这个问题，在我通宵查阅各种资料后，惊奇地发现，我睡着了。原来，锈斑豹猫身体轻盈，四肢灵活，拥有出色的跳跃能力，即使40米宽的小溪也能一跃而过。来给大家跳一个。好的。锈斑豹猫的视力更是你们人类的6倍，它的大眼睛能够一眼就看穿你的钱包余额。嗅觉非常灵敏，能够闻到数十亿种味道，其中就包括你们人类身上的拼好饭吃多了的穷酸味。听觉更是无与伦比，常常能听到你们人类听不到的一种神秘声音，不信你听。虽然能力超人，但野外的锈斑豹猫还是每天为了食物而发愁，而它的表哥鼠兔就不会，因为它就是食物啊，真香啊！高原鼠兔，一种可爱到膨胀的动物。俗话说一口吃不成胖子，但一口一口可以。它的体型告诉人们一个道理：吃素减不了肥。对，草还是要吃的。毕竟整个草原除了草都是它的天敌，就比如小亮、藏狐，他们有着一种牢不可破的关系，一次性战略合作伙食关系啊，真香！哎呀，他们经常进行口头交流，藏狐张开大口，鼠兔现出人头，简称口头交流。不过没关系，鼠兔